到。而至于大台中市长的选战，则是在网络上也开打了。其中民进党的参选人苏嘉全三个脸书网站已经吸引了近万名粉丝，而至于国民党参选人胡志强，虽然也有支持者开设四个后援网站，不过只有1000人左右捧场，这让挺胡的网友很心急了，赶紧提醒胡志强阵营要加强网络战吧。点进脸书的搜寻栏，打入关键字苏嘉全，按 Enter 就连接到苏嘉全的竞选网站，那么输入胡志强，先是找到不相关的人，再按粉丝专页才有网站。由胡志强还没有官方版的脸书，靠后援会架设网站。涂鸦墙的留言真让人肃然起敬，是市政竞选策略的讨论，但是讨论区空白，照片两张，影片空白。那我觉得你应该要及时一点，因为涂鸦墙就是一来一往，对，然后就是积极一点，要细心用心一点。我想要在脸书上面啊看到一些胡市长他一些行程的照片，可是他那个 Facebook 上面都没有放，所以如果他能放一些即时行程的照片的话，这样会比较好。苏嘉全的脸书有专人管理，反应很及时，管理人在镜头前输入新闻采访等讯息，试验看看有多快得到回答。距离我们 PO 大概才一分钟前，我们就已经可以看到已经有四个人。他是民进党中央网络发展部副主任魏广文，支援苏嘉全期间就负责脸书部落格，不管是候选人的行程照片影片都要马上更新，因为苏嘉全也随时盯着看，他都会在这种行程跟行程之间的空档透过他的手机上网来了解一下脸书，每天都会很关心到底有多少人来加，你这个人数的成长是怎么样。苏嘉全相关三个网站加起来有近万名粉丝，胡志强的粉丝数破千，胡志强的支持者提醒赶快架官网，别在网络战场先输掉。民视新闻徐冰康、林靖龙台中报道。而至于台北市长的选战呢？